下面我给大家分享几个对于接发球的训练方法，因为我们普遍的接发球都是一个问题，就像我们专业一点的接发球上，也有些时候也是接不好，但是我们平时怎么训练呢？我给大家分享一下。接发球其实主要首先是判断旋转，判断落点，然后再去出手，长短啊都要需要去判断，就可以去先拿多球去训练，让对方就在那拍，脚底下一定要到位，他随便发上下旋，你要去判断球的长短啊落点，然后旋转也是随便，这样两个人配合着练，然后各种旋转啊勾手什么都可以发，对，让你去感受，像合力，你像他发合力的时候旋转会更强一点，但其实最主要的还是脚底下一定要到位，判断球的落点，脚底下先动，有长有短，然后就上下，对吧？然后摆短也行，劈长也行，尽量去把先把命中率去提高，这样对自己的判断和都是一个很好的提升。其实比赛中一个是侧旋，一个是勾手，你看就是一起跳点，然后一手指和手腕去使劲儿，然后就能摆出短，千万不要就跟着那个旋转去跑，这样就会很容易飞，手上一定要给力，对，勾手也是一样，勾手的话就是要往直着走一点，侧旋的话就是往右边稍微接着一点，但是一定要合上力，起跳点就接，如果往这边的话它就会飞，就会冒，对，如果勾手的话就要往这边半台去接一点，这么 一接的话它肯定是往那边飞，对，就往这边接的话旋转是能卸得住的。